截至目前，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军事援助总额已超过30亿美元。对此，俄罗斯正式向美国发出外交照会。华盛顿邮报报道称，莫斯科在照会中警告美国和北约不要向基辅运送最敏感的武器，称这会对局势火上浇油，可能造成不堪设想的后果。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有美国官员认为，俄罗斯正式发出照会，表明俄方非常关注美国不断为乌克兰提供军援，可能意味着莫斯科或准备对美国和北约采取更激进立场。我觉得火上浇油的这个几率是比较大的，因为呢，你现在当然了，从乌克兰角度来看的话，他说希望你来帮忙，可是你帮忙最好的方法呢是让两造，也就是乌克兰跟俄罗斯啊，都能够放下武器，然后呢和平谈判，这个才是真正的帮忙。所以说这个代价是非常非常高的啊。那所以说这就显示出了这个西方国家啊，他们这种好斗的这种性格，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让他们现在吃尽苦头的一个这个教训。而英国是继美国之后乌克兰第2军援国。英国首相约翰逊早前到访乌克兰，宣布增加英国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据统计，英国已经向乌克兰提供了过万枚导弹，其中包括超过4000枚反坦克导弹，总价值超过1.3亿美元。据英国《泰晤士报》周五报道称，英国特种空降部队正在乌克兰训练当地部队，主要是指导乌克兰士兵使用英国 NLAW 反坦克导弹。但英国国防部拒绝证实英国特种部队是否到访过乌克兰。在乌克兰境内来训练乌克兰的军队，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危险的行为啊！意思就是说，如果说俄罗斯真的把这种状况视为是一个这个宣战的这个行动的话，那我想这个情况会演变的这个难以预料。俄罗斯周六宣布对英国首相进行制裁，俄方公布的制裁名单包括英国首相约翰逊、前首相特蕾莎梅、现任外交大臣特拉斯和国防大臣华莱士等13人。而在包括提供军事援助在内应对乌克兰危机上，欧洲内部出现不同声音。周四，德国副总理哈贝克改变了支持向乌克兰运送步兵战车的立场，理由是德国内部在对乌克兰介入程度的问题上存在分歧，并担心西方会因此成为俄罗斯的攻击目标。值得注意的是，此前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拒绝德国总统施泰因迈尔的访乌行程，被认为在外交羞辱德国，引发德国政界和民众强烈不满。德国总理舒尔茨更是明确表示，近期不会去乌克兰了。但值得玩味的是，舒尔茨表示愿意向乌克兰提供10亿欧元的财政援助，以便乌克兰可以购买自己想要的武器。但这一决定仍受到德国多方批评。在经济领域，法国及右翼政党总统候选人勒庞日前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如果欧盟实施禁止进口俄罗斯能源，美国应该赔偿法国的损失。勒庞称，如果华盛顿成功阻止俄罗斯天然气进入欧盟国家，将导致法国人无法忍受的高额燃料开销。他认为，美国的燃料巨头们很少关心普通法国人和他们的困境，他们只对商业感兴趣，渴望从增加液化天然气出口中获利。那现在呢，这个勒庞这个候选人，那他是主张呢，说我们应该跟俄罗斯我们要用谈判代替对抗，就跟这个马克龙总统的这个做法是有点不太一样的。那这种做法，我觉得现在呢，可能还是会受到民众的这个相当的这个支持，因为你现在想想看，现在这个油价上涨，这个物价上涨，还有这个他们那边的难民要增加还有你的军费也要提升，那所以说这些东西对法国来讲，尤其你现在正在选举那对他们来讲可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沉重的一个负担跟打击。虽然欧盟在过去几周对莫斯科实施了多轮制裁，但其成员国迄今仍未能就禁止俄罗斯能源进口达成协议。与此同时，俄罗斯开通了自己的金融信息传输系统，并要求西方企业与俄罗斯交易以卢布进行结算。本月初，北约和欧盟成员国匈牙利就表示，准备向俄罗斯支付卢布购买天然气。匈牙利外长西亚尔多当时称，匈牙利购买俄罗斯天然气的付款办法不关欧盟的事。